哦，咱的这个宋江兵吼，咱讲是18等武艺吼，样样精通吼。有长兵器、短兵器吼，啊，大家好奇吼，今仔咱如果安排讲吼，有这个电刀万岁吼，啊，咱新出的刀吼，就是来看到咱掏钱吼，有一个提香果的，有一个提灵旗的吼，咱这个旗啊，就代表咧咱的电刀万岁吼，电武刀万岁吼，咱的剑甲吼，啊，代表着咱的宋江兵哦，所有的这个吼，啊，天兵天将吼。 哦，这是咱这个马车哦，就是客气一刀哦。
出道哦，人家在经商哦，哎，今摆呢只是来展现哦，伊的伊的这个功，伊的功，等下呢吼啊，相信吼来小队的时阵吼，啊，真正拍起吼，伊的战斗力吼，袂输咱的这个吼德古吼。
其实咧，啊，咱若比如宋江丁吼，在过去来讲吼，伊怎看，咱怎看咧，变化真多，真侪无同的版本吼咧演变。除了头个吼，咱大概介绍的这个吼，啊，闽南部队以外吼，其实各一派的风范吼，是通说在闽朝时期吼，由着咱的这个吼，闽朝大将军戚继光将军吼，发明一个鸳鸯阵法吼，来当中就是专门咧打日本人的吼，打咱的这个哦倭寇吼，啊用的这个哦。小组的对阵哦，就刚刚我是咱要看的宋江兵安尼的情形之吼，啊，就有咱的长短兵器哦，啊，远程进攻哦，远程近战哦，还有呢防守哦，啊等等哦，所有的隐患哦来收集哦，啊，要咧演变老团来个台湾，要跟着是咱要看的临防宋江阵。啊，这个宋江兵哦，在咱台湾很出名，就是咱的这个高雄内门哦，因为是咱的这个内门顺天宫哦，也来讲是咱的这个宋江兵的故乡哦。啊，咱台湾发展着宋江兵哦，保留上原汁原味哦，啊，所有的这个情况哦，以及所有兵器加上这个哦啊功夫哦，上精彩的所在就在咱的这个高雄内门。每一年哦，在咱的这个高雄内门呢哦，来预着咱的市政府来举办着这个哦啊宋江镇哦文化祭哦，还是讲咱的这个哦创意宋江镇比赛等等哦啊，所以呢哦，咱的这个哦宋江镇的文化哦，不止哦在咱的台南哦，在高雄哦啊，咱的南部地区哦是非常出名。有咱的这个内容吼，佮有另外一个吼，真出名的特产吼，就是咧，除了咱宋江兵以外，哦，也是咱的中埔菜故乡吼，咱讲是全台湾吼，中埔菜出上侪的所在吼。啊，所以讲咧啦，各位朋友，讲到内门吼，各位从内门这个镇头的人吼，啊，就是讲吼，文能够呢入厨房，武能够呢治哦保安八哦，就是讲咱内门人的吼。哇，除了兵器。连军头功夫哦，嘛是实在吼。哦，看到咱的这个吼，哦，师傅吼画到安尼吼，啊，必须非常袂画吼，这是咧配合着伊的这个吼啊，精神啊，伊的气功哦，在这个哦，出力哦。掌声鼓励！哇，帅哦！哦，超级帅的，金龙先哦。我卖花的这师傅是个小朋友，而且伊的这个吼。扎实的功力吼，一点啊吼拢无清采吼。这反正我徛伫遐吼，连伊就去放放倒来吼。喂，掌声鼓励！来，再次我来欢迎有咱台湾市民中，我来温州温水哦，落下一座山巅。来向着咱的这个历代天母洪天雕，来欢迎咱的新来的长辈，再次欢迎热情的掌声，热情掌声，谢谢。来，所有来宾，新天雕，我来送上您所有掌声，让您大家辛苦啊，非常感谢。好来，后边咧，继续看咱的这个不管电视啊，咱的这个新秀。